心里会非常的不舒服。啊，你前一到一月、三月都是这个数目，为什么到了五月份，一暴涨到1000多块？说起这一期的水费突然暴涨，瑞芳民众也觉得莫名其妙，无法接受。有里长说，里内已经有40多位里民跟他反映有类似情况。新北市议员林益齐也要求自来水公司应负起责任，不能让民众照单全收。5月10号左右啊，有陆续有里民跟我反映之后啊，我发 LINE 通知，大概已经有累计40几户来跟我反映说，水费暴增，2到5倍的情况。那我觉得这个自来水公司现在等于就是校正回归，那所一收的这些钱要民众来自行吸收，我觉得这个一点都不公平。我们要求自来水公司必须要去追究之前包商的一些疏失，然后还给这些民众的一些公道，那才能够让这些民众对于自来水公司的未来的一些信任度能够提升。对此，自来水公司地区管理处方面在清查后发现，受影响的主要在瑞芳一带，户数大约470户。水费暴涨的原因是先前抄表不确实，累计到五月，造成税率计算不同。水公司将主动摊算，多收的在下一期折抵，用户也可以直接到瑞芳营业所进行退费。这一次在我们的瑞芳地区五月份的抄表有8700多户。那我们经查那个有差异那个量的话那个突增比较大的有大概是470户、那最主要的原因是之前的那个抄表异常的原因造就的。那现在我们要怎么来做处理？目前针对我们这个抄表如果说我们有多收度数有多收多收的部分那我们会在下一期里面我们自动来折减。那如果用户认为有退货的必要性的话，那可以到瑞芳服务所这边我们进行退货。OK， 那我们定义异常的一个情况大概是什么情况？大概就是说它的抄表跟前期比较超过50度以上。水公司方面除了立即更换承包厂商，也强调将加强稽查工作，避免类似情况再次发生。记者张其腾，基隆报道。